总是向你索取，却不曾说谢谢你，直到长大以后才懂得你不容易。每次离开总是装作轻松的样子，微笑着说回去吧，转身泪湿眼底。多想和从前一样，请你温暖手掌，可是你不在我身旁，托清风捎去安康。时光时光慢些吧，不要再让你变老了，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留。我是你的骄傲吗？还在为我而担心吗？你牵挂的孩子啊，长大了。欢迎傲日奇愣，好久不见。这首歌就叫父亲。哦，吓死我了。很少会听你聊到你的家长。对，我爸爸是一个特别严厉的人。哦，对，他是一个山一样的男人。山一样的，不多言语，沟通的很少，一年回一次家，电话打的也很少。一年见到他一次。前年大年初三我们两个人吵起来。啊，大年初三你好不容易回去一次。我说这么多年外边拼搏，你不应该在过年的时候跟父亲顶嘴。前段时间我酝酿给我爸爸写了一首歌，也叫父亲，我唱给你们两句吧。可以啊。你是一座山，矗立在我心间，你是一条河，绵延到遥远，你是天空中自由的云朵，你是草原支撑到永远。把父亲唱得好美，真的，就是父亲真的像一座山一样。对，几乎就我们两个从来不会说，哎呀，我说爸爸，我遇到什么困难，就不会那样。我跟你以前一样，就是觉得，哎呀，父亲总是很遥远，就像山一样。我后来发现，那是因为我没有走进那座山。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走到山里去拥抱那座山，没事就找他，他就会变成你的孩子。所以你现在要做的事情是把他宠成你的孩子，明白吗？你将来也会成为一名父亲。你现在怎么宠你的爸爸，将来你的孩子就怎么宠爱你。谢谢谢谢奥尔奇了，好好的啊。